聪明，快看过来！宝可梦机来松山机场喽！听华航的朋友说，他们是要飞松山羽田的航班，昨天已经9月30号开航了。今天我10月1号来松山机场待命，特别去偷看了它一下，长得可爱有没有？它的那个皮卡丘在很前面，头这边，哎，我知道这边，对，这边有点拍不到，因为它停的那个机坪在观景台这边走出来的地方比较看不到，没有关系，网络上有很多很可爱的图片可以去观赏，绝对不可以让我儿子发现这一台，因为他一定会跟我说，妈妈，我要赶快去搭那一台皮卡丘的那一台飞机。我相信宝可梦迷一定会非常的期待，对吧？赶快去订机票。